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君泰厨房。那我们今天要做一个非常简易的意式的鸡腿料理。那等一下我们会在这个 Scan Pan 32公分的平底锅里头完成，不用烤箱也可以做出很美味的意式烤鸡哦。切大概零点五公分的小小厚片。这一面朝下，我们煎到金黄色，用中小火就好了。稍微给它做个简单的调味，不要太多，因为等下我们的配料都是有盐分在里头了。把鸡肉都这样子鸡皮有煎到金黄色的时候，把它翻面，橄榄，红干番茄，洋葱。把鸡肉放在上面，白酒给它放进去，盖上锅盖，我们煮个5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的鸡肉也完成啦，我们现在就来盛盘。